大家好，我是唐浩，今天都好吗？我们知道毒品对人类的身心危害非常巨大，所以几乎各国政府呢都打击毒品。但是您知道吗？中共曾经就靠着贩毒起家。那中共后来建政之后呢，担心这段黑历史被曝光，所以非常的低调。但是东西方有多位历史学家专门去爬书考察这段历史，都证实了中共当年确实在延安生产鸦片来赚钱。比方说，台湾中央研究院的历史学家陈永发，他的研究论文《红太阳下的罂粟花》就采集了各项证据，把中共贩毒的黑历史摊在阳光下。即便到了后来，中国经济高速发展的时候那中共还是一样在生产毒品，而且呢还刻意输出到海外去毒害全世界。根据美国统计，芬太尼一年大约造成美国7万人死亡，而芬太尼最主要的原产地呢就是中国。那美国国会的报告指出，芬太尼的原料在中国大量生产之后，先运到墨西哥去加工，然后再走私输出到美国境内。中共现在正在对全世界发动一场大规模的毒品战争，而你的手机呢，很可能就是战场。好，我们这里只是预告片，那这期节目的完整版呢，还请您到网络平台干净世界上来观看。那干净世界是一个没有不良内容的新媒体平台，那我们也在那里建了一个分身频道，那欢迎您到干净世界加入我们。我们频道在干净世界网址可以在这期节目的说明或者置顶留言里头可以找到。好，感谢您收看，我们下次再会。